当敦煌飞天变成真人，挑战不可能的飞天姿势。当敦煌飞天变成真人，模仿反弹琵琶记六天。长得像文物是种怎样的体验？想看菜菜出我头像安排。上次出了粉丝头像之后，收到很多留言，可以试试这个吗？我试试。如果把魏晋时期破损的壁画文物变成真人，当王者荣耀皮肤变成了真人。我试试。如果古代的壁画、陶俑文物都变成真人，下午六点直播间。如果唐代的陶俑文物变成真人，如果游戏里的令狐冲变成真人，寒江孤影。江湖故人，相逢何必曾相识，人说乱世莫作儿女情，其实他舅舅是我，你还有什么遗言吗？把纸巾泡进水里可以得到什么？